子琛啊，你总说样样不如我，可如今我却不能像你这样向自己喜欢的女孩求情。我时日无多，就算说出来也徒增无趣罢了。现在这样挺好的，每天跟他在一起我已经很满足了。多年前我早该死在战场上了，这多出来的日子我就当是老天爷每天赏我的。